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幸福的眼泪，挑战100个国家的甜点第2集。今天挑战的是塞尔维亚的 Reform Torta， 换成中国话就是无面粉的多层核桃巧克力蛋糕。这个蛋糕它吸引我的地方就是不含面粉，是由满满的核桃蛋糕胚和巧克力酱组成。如果你在生酮期的话，可以把糖换成零卡糖，这样也可以吃一小块解解馋了。我先做蛋糕胚。这个蛋糕胚的材料非常简单，就是蛋清、糖和核桃碎，真的是一粒面粉都没有啊！蛋清加糖打发，打到湿性发泡，就这样子，跟做戚风差不多。然后加入核桃粉，核桃粉就是把核桃打成粉。我这个嘛，就是稍微有点打过了，出油了，但是不影响啊，再继续给它们搅打均匀就可以了。拌匀以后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把它倒在烤盘里。抹平，放入烤箱中层180度烤20分钟，晾凉。你看烤完以后就变黄了，然后给它用模具分割，我用的是10×20的模具，因为刚开始我也不知道做多少的量合适，我看到的都是大配方12个蛋，我想着先做个小的，就用了3个蛋清，切完以后我感觉有点薄，我怕最后成品切开以后看不到分层了，所以我又做了一份9个蛋的配方。这蛋糕没有面粉，摸上去感觉有点黏。我尝了一口这边角料，嘿，你猜怎么着？真香！哎呀，给了我继续做下去的信心。这蛋糕胚就做好了，是不是还挺简单的？然后接下来做巧克力奶油，蛋黄里加入糖粉打发。做蛋糕的时候，谁在想蛋黄怎么办？举个手我看看。多虑了啊，人家这一点都不浪费，蛋黄做巧克力酱。我见也有人不打发蛋黄，不过我觉得打发一下肯定口感会更轻盈的。打到这样就可以了，浓稠变白就行了。然后给它隔水加热，加入巧克力，搅拌搅拌，水温别太高，差不多60到80度，要不然我怕变成巧克力蛋花汤。巧克力都化了，这样就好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这个水温，就是这样的，一直没有沸腾。等巧克力凉了以后，就和黄油混合均匀，然后这个酱就做好了，是不是还挺简单的？然后呢，我发现啊，巧克力和鸡蛋凉了以后也能凝固，所以如果你不想放黄油的话，我觉得也可以。不过我还是放了，我想着先按照人家原版的试试嘛。黄油里我加了1勺糖粉，也可以不加。我尝了一下那个巧克力，感觉甜味不够，所以我加了1勺。黄油打软了以后，和巧克力分次混合均匀就可以了。我这个酱在冰箱里放了1晚上，它还没有完全回温，所以还有点硬。我为什么要放1晚上呢？因为我没有黄油了，我想看看第2天黄油能不能来，结果还是没来。然后我拿淡奶油打的黄油。如果这个酱硬的话，可以再隔水加热一下，回温就好了。最后都搅拌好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就可以组装了。1层蛋糕片，1层巧克力奶油，1层蛋糕片，1层巧克力奶油。塞尔尼亚他们的做法是蛋糕片比我这个薄一点，4层蛋糕加4层奶油。我这个蛋糕片厚一点，所以我用了3层蛋糕片。其实组装的时候不需要用模具，我感觉用模具就是多此一举了，因为我看人家用了模具，所以我也用。然后再把模具拿下来，最外边再糊上1层奶油。所以我说其实组装的时候不需要用模具了。做到这一步也可以结束了，表面再撒一点核桃碎就可以吃了。不过它还有一步，就是淋一个巧克力淋面。巧克力淋面可以看我之前发过的歌剧院蛋糕，那期视频里有详细的做法。你们看我多能想招，侧面不均匀有点厚，我用吹风机热风吹一吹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。最后我在表面撒了一点点核桃碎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放冰箱里冷藏半个小时。切的时候把刀加热一下再切，这样表面的脆皮就不会裂开了。这蛋糕做起来我觉得还挺简单的，没有翻车，一次成功。口感嘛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就是满满的核桃香和浓郁的巧克力在口中交替，
巧克力入口即化，核桃越嚼越香，非常好吃。最重要的是不含面粉，想减肥也能吃。感兴趣的话就马上动手试试吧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关注我，我们一起吃遍全世界。都看到这儿了，点个赞再走呗，拜拜。